边咳嗽还不停流鼻水，确诊中的台北市长柯文哲挂着大大的眼袋，看来有点憔悴。一早还是视讯召开防疫会议。我们国小的打疫苗，就政府的立场是鼓励还是不鼓，还是自由？吃了普拿疼没再发烧，柯文哲7点半开始接连开会，跟中央为防疫护杠也没停止，攻击手就交给发言人。因为4月时疫情再起，总统不止没邀双北市长去总统官邸开防疫会议，至今连一通电话都没有。总统在总统官邸里面召集了绿营县市首长来讨论一些防疫的重要项目，事后却对双北来暗砍这些讯息。另外，每一次重大的决策都只有在民进党的中常会上宣布，难道这样子就是总统的关心吗？还是他已经忘记了自己是全民的总统，而不只是民进党的主席？就算没打电话，资讯也该共享。发言人火力全开，而已经跟中央喊话喊了快1个月的新北市长侯友宜也有话要说，只是表达很委婉。总统实在是太无用了啦，所以新北市的大细项代志，咱较认真拼，较实在。新北疫情最严峻，总统人都到新北了，也只是为了民进党党职投票。侯友宜心里想说，没说出口的都留在脸书说。2年多来，总统只打过1通电话给他，而且还是去年6月疫情趋缓时，在抱怨今年疫情都快2个月了，总统直到19号才打给新北医师。总统很忙，新北会自立自强。指挥官跟这个市长呢，其实也经常都有一些电话的联系。中央的关心，双北感受不到。总统曾说，政府听不见可以拍桌子，怕的是就算再大声，依旧选择听不到。TVBS 新闻程序李品台北报道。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